今天我们来讲一个很常见，但很多人容易判断错的问题，就是汽车的异音，特别是来自引擎角失效的状况。先讲一个关键观念，引擎角坏掉不只是零件损坏，而是整个 NVH， 也就是噪音、振动与粗糙度的隔离系统出现问题。原本应该被吸收的振动，会直接传进车体，让驾驶很明显感受到不舒服。引擎角的功能其实不只是支撑引擎，它同时负责3件事，第一是承受引擎重量，第二是吸收加速时产生的扭力反作用力，第三也是最重要的，就是隔离振动，避免振动传到车舱。正常情况下，引擎角是一个具有弹性与阻尼的结构，多半由橡胶或液压元件组成，可以有效吸收不同频率的振动。但当它老化或损坏之后，整个系统会从原本的柔性隔离变成接近刚性连接，问题就会开始出现。第一个最常见的症状是怠速抖动。当你在低档踩刹车时，如果方向盘或座椅出现低频振动，而且转速越低越明显，这通常就是引擎角开始失效的讯号。原因是引擎本身的振动没有被隔离，直接传递到车身。第二个常见的是咚的一声敲击声，这通常会出现在起步、收油再补油，或是换挡的瞬间。这种声音其实是因为引擎或变速箱的位移变大，撞到周围的结构件所产生的。第三个是加速时的晃动感，特别是在扭力比较大的车上，你可能会感觉车头在晃，甚至方向盘有被拉扯的感觉。这是因为引擎在输出扭力时，反作用力没有被引擎角有效限制，导致整个动力总成产生摆动。第四个是特定速度或转速下的共振，例如在60到90公里之间，或是在1500到2000转时，车内噪音特别明显。这通常代表原本被抑制的振动频率被释放出来，造成共振现象。那为什么引擎角会坏？最主要的原因是橡胶老化。长时间处在高温环境，加上油污影响，橡胶会变硬，失去原本的弹性与阻尼能力。如果是液压式引擎角，还可能出现漏油，导致阻尼效果大幅下降。另外，长期高负载使用，例如频繁急加速或山路行驶，也会让引擎角承受较大的疲劳应力，进而损坏。还有一种情况是使用品质不佳的副厂件，或安装时没有按照正确扭力与角度锁附，导致预应力异常，也会缩短使用寿命。在实物判断上，有几个简单的方法可以快速确认。第一是热车后打入低档踩住刹车，观察车身是否有异常抖动。第二是2档与低档切换时，是否出现明显的敲击声。第三是目视检查引擎角是否有裂痕、橡胶脱离或引擎高度下沉的情况。不过要特别注意，有些问题很容易被误判为引擎角，例如变速箱角损坏、引擎点火不良、传动轴问题，甚至是排气管吊耳断裂，都可能产生类似的振动或异音。一个简单的判断原则是，如果问题主要出现在低速、低档以及扭力变化的瞬间，那引擎角出问题的几率就很高。但如果是在所有转速下都持续抖动，那就要优先检查引擎本身，例如是否有失火的情况。最后总结一句话，引擎角失效其实就是让车辆从原本的隔震系统变成振动直接传递的状态。不只是影响舒适性，长期下来也可能对其他零件造成额外负担。所以一旦出现相关症状，建议尽早检查与更换。